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单口相声嘚不嘚。这不，现在年轻人是每天忙得脚打后脑勺，就为了讨个生活。别看一个个年纪不大，但是仿佛看淡了人生，轻蔑了生死。感情这种让人平添烦恼的事儿，人家看不上。所以啊，但凭日历是年复一年，心里还是那个少年。你25结婚和30感觉没什么差别，但是对于统治者来说可就不一样了。这种地都知道，你老的没吃完就得赶紧续上新茬，否则青黄不接就得闹饥荒。这老韭菜割得差不多了，小韭菜迟迟不出现，可不着急吗？这不，过去一年什么专家呀、人大代表啊，都在那使劲让大家谈恋爱、结婚、生子，可惜收效甚微。自由恋爱不能解决的问题，就只能交给包办婚姻了。毕竟咱现在也往封建社会走，也算是贴切。所以啊，这首要的问题就是搞清楚到底有多少单身青年他没对象。这不，最近广西玉林市陆川县就搞了这么一个大动作，下了红头文件，盖着大印，点名要求统计中青年未娶媳妇的人数。原文是这么说的，要求县里一众吃干饭的部门好好统计全县到底有多少人没娶老婆，并且因为什么原因娶不上，家里什么情况。不仅要求各单位把结果写成详细且有层次的报告，还得有数据和例子支撑。你说这怎么算有层次呢？是不是得从王老五悲惨童年说起，再聊聊心理创伤，青年时运不济，从经济、能力、长相等多方面分析人家为什么娶不上老婆。这王老五要是心大还好，但凡心眼小点，看完你们的报告都得气背过去。这消息一出啊，给广大网友都气乐了。一个政府文件写得跟文盲一样，还未娶妻的，那叫未婚。再说了，这都21世纪了，怎么还搞传男不传女那一套呢？你们统计没结婚的可以，但是为什么只统计男性？先不说对女的公不公平这事儿啊，那广大男同胞就不能有恐婚的、想要独身主义的。你们这搞完统计又想干什么？包办婚姻、进口新娘？有那时间干点正事儿好不好？关键是你们这个组织内部可真是有坏人啊，明明结尾写了如果内容涉密一定要打接头暗号传送，怎么还被爆出来了，让全国人民看笑话呢？丢不丢狗？面对这个指责，陆川县当地政府还给人解释呢。你说中国本身因为当年搞计划生育的问题，老百姓又重男轻女，就弄得男女比例失衡。而且呀，现在中国的女性普遍心气儿高，甭管什么背景都想去大城市闯闯，压根儿看不上村里人。而这些血气方刚又没有家世的中青年就成为了社会的不稳定因素。统计他们，一个是看看能不能解决问题，再一个就算真有人造反，维稳不也得有的放矢吗？越说这陆川县政府就越委屈，都带着哭腔了，说你以为我们愿意加班出这个红头文件呀？那不是前两天人民的好总理李克强来我们这儿视察了吗？安排好的线路他不走，非得去田间地头里问老叟，在甘蔗地旁边找着一个大妈，就问人家生活上有没有什么困难。谁知道啊，大姐脱口而出就是，哎呀，这个农村娶媳妇儿太难了。你说说，你聊聊房价、医疗、养老不好吗？这你说了他李中堂也管不了，只能装没听见。这回好，娶不上媳妇儿的错误成了县政府的，我们得加班加点屁颠屁颠的总结情况。你以为这迂腐的报告是我们要的吗？在农村的谁不明白娶不上老婆是因为穷啊，种的几亩薄田收不回几个钱，家里住的宅子和地都是国家的，说回收就回收。青壮年为了挣钱去城里当民工，建设的时候说城市是你家，回头建好了就强行剔除低端人口。能带点钱回来的还是好的，
多少人带着一身伤痛。就这些，你去工地看看，田间地头走走，还不明白？天天问问问的，只有这些装聋作哑的文化人才愿意看这个报告，最后屁用没有。我们又不能平白变出媳妇来，除非你国家自己带头。这事儿也不是没有，那越王勾践为了自己复国，想要努力囤韭菜，不就出了《与国人事》，里面写明了：令壮者无娶老妇，令老者无娶壮妻。女子十七不嫁，其父母有罪；丈夫二十不娶，其父母有罪。简单翻一下，就是一切到年龄不繁衍的百姓，通通有罪。汉朝不结婚的不仅有罪，而且罚款。再后来到晋朝，光认罚还不行，不结婚的当地官府负责看画像做媒。再说唐朝，那穷人家娶不起亲的，李世民就下了诏书，名为令有司劝免庶人婚聘及时诏，内容总结下来就是四个字：共同富裕。穷人结不起婚的，请有钱的富人资助一下，回馈社会。并且明说了，不结婚娶妻生子不能当官，更不能进国企。你说这么多手段你都可以学，要么强制，要么包办，要么罚款，要么提升百姓幸福感，也做做实事儿。天天笑么泱泱的来这儿来那儿视察，查个球球。你说这陆川县也是死心眼儿，谁都明白这中堂说话向来不过是唱个白脸，大家笑一笑就得了，你又何必真上纲上线去贴这个冷屁股？回头国家要真打算开始全国调查单身男女，然后搞强制分配，得，这还是你们起的头。要学呀，还是得学攀枝花和甘肃临泽县，不玩这个恶意竞争，反而搞鼓励政策。都是催大家结婚生子，但是人家的选择是给钱给补贴。上回咱们已经说过，攀枝花生三载补贴，每个月补500块了。当时就说这生育发钱的内卷就要开始。果不其然，一山更比一山高，甘肃临泽手笔更大，从第一个就开始补，生一个给生育津贴2000，两个3000，三个5000。不仅如此，每年还有育儿补贴、幼儿园补贴，买商品房的还给贴几万块钱。你别看钱不多，要是按最高规格生，再买个不知道哪个领导亲戚开发的房子，能拿到10几万呢。虽然在兜里揣不住，但是账上的过场走了，你说这算是赔了还是赚了？总之吧，中国政府目前的方针还是鼓励已经上船的多生几个，不过效果肯定不大。等庆封帝的地位稳一稳，外面的声音再关一关，相信下一步抽出手来就会开始琢磨怎么在结婚率和生一胎上创造佳绩。上述几个朝代的政策都得实施不说啊，还得没事带你检查检查身体，让居委会大妈恶心你为啥不给社会主义添韭菜。以后的年轻人熬夜加班就再也不是为了自己的生活，而是打工帮别人养崽。哎呀，想想就充满了干劲儿，真是美好的未来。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你们对广西调查未婚男性数据还要求保密这事儿怎么看呢？你们觉得中国为了让百姓结婚生子又会出什么幺蛾子呢？欢迎留言评论吵架，更别忘了加入会员频道收看更多精彩内容。喜欢本频道的朋友别忘了点亮小铃铛关注，并分享给更多志同道合的人。感谢观看，下期再见，拜了个拜。